赶紧把他弄走行不行？我求求你了。认不认识这个？啥呀？想群想矮练琴缩啊。那天晚上我就跟我媳妇跟他过了一宿啊。从那以后这把锁就是我事业的指路明灯，也是我公司的吉祥物。他一直默默地鞭策着我。耗子啊，你疯了。嫂子呀，干啥？来找一个。哎，他郭志奇，郭志奇，你是不是疯了呀？咋了？你赶紧的把钥匙给我，别闹，是不是玩大了？给我钥匙，拿来。郭志奇，想要不？想要吗？哎呦，我求你了，去你的吧。好吧。哎呀，耗子呀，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二米六，我真对不住你。你说你把我妈绑的真是……我跟你说，郭子行啊，我跟你说实话，他不是我老公，真的，他不是我老公。你骗得了他吗？你骗得了我吗？还他不是老公，他不是老公，我是老公啊！我不可能是你老公，那他是你老公吗？郭子行，我真不是他老公。他是我老公。怎么差别了？好像是没有人说把自己前夫照片摆家大厅的是吧？赶紧的开！耗子，你上人家折腾啥呀？我说给你说，给你说，给你解释，你就是不听。那我赶紧给你开开。嗯。哎呦我的天，啥玩意儿？你在这儿？是啊，我这你看。耗子，手艺不错呀。是不想慢，我也是个修锁嘞。啊，门口那个修锁公司就是我开的。不是，那你咋不说呢呀？我说你都不听嘛。二米六，对不起了啊。哎，没事儿。小土豆，你打我的事儿咱扯平了。子群啊，快走快走快走！哎，对不起啊。哎呀，快走快走快走！那个前夫哥你不错啊。走走走走。老公，老公，你别哭了，这些事儿我不对啊。那个，这不是我同学吗？人家小时候还救过我，你说是不是应该这样做？你是不是应该理解我？我理解你。嗯、你还哭？拉根儿拉眼睛。这事都怨你，怨我，怨我，怨我，行吧，怨我啊！别哭了，别哭了，这还扎不住了，这还。老公，你就记住了，这一辈子呀、啊，就咱俩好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成为前夫的。来来来，你坐，你坐，来，来，你看，我咱俩玩个小游戏啊，特别好玩。干干干干！锁上了。妈打不开了，俩揪锁的都走了啊！这锁多尴尬呀！不尴尬，嗯，我觉得呀，这把锁呀，把咱俩锁一辈子才好呢。这样咱俩就永远都不用分开了。我够够的了，我呀。有人告诉我，爱情像一把锁，我从来未曾尝试，怎么能信得过？自从遇见你，爱情锁住了我。你便又悄然离去，却没说为什么，为什么？我不愿去相思，相思好像一个金苹果，没有偏执有色，何必让那相思困扰我？有人告诉我，爱情是。